嗨，我是夏木，今天要来介绍韩国天团 Big Bang。这次相隔了4年，他们再次推出了新歌曲《Still Life》，上架不到一天呢，就冲上了韩国冠军，并登上了全球36个 iTunes 冠军。这次跟他们以前电子舞曲风格不同，走的是清晰路线。MV 带入了四季的变化，从春天到冬天，最后歌曲结束呢，又回到了春天的画面。歌词中呢也多次提到 goodbye 还有 a happy ending 的字句，好像就是在述说他们乐团经历了很多事情，虽然过去经历了很多波折，但最后总会好的。而这次歌曲的旋律呢，不管是哪个桥段，夏木都觉得很贴合每位歌手的声线，完美的展现他们个人的特色。就像一开头太阳唱的旋律，完全凸显他嗓音的特色，立马将我们带入整首歌曲。Still Life 呢，这首歌曲像是给 Big Bang 一首向过去告别的歌曲，整体听起来呢特别的轻快，但是歌词却有种淡淡的忧伤。许多粉丝呢听完后就说，原先满是期待，没想到这么感伤。还有粉丝说，谢谢你们，我的青春。这个象征一个世代的天团，接着这次 MV 透露了各自内心的感触。最后 MV 出现了5条杠，像这 Big Bang 的团魂不灭，就如同歌名，这是不会结束的，而是另一个开始。那这边是夏木说音乐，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欢迎按下订阅哦。那我们下次见喽。